哇塞，这是什么？你不用管，这是什么？你不用管，跟你也没关系。你不用管。这是给你尝一口。这是肉吗？肥牛啊。肥牛啊！天呐，是肥牛啊！天呐，肥牛啊！原来是啊！你别跟个乡巴佬似的，行吗？我绝对不能吃了，今天我绝对不能吃。我有猕猴桃可以吃，这猕猴桃今天刚好可以吃，软软的。但是我还没洗呢，这猕猴桃我还得去洗一下。小宝，你吃饱了有力气你去洗。干啥？你尝一口啊。不尝。那你别咽口水啊！你不要咽口水啊！你别又咽口水。你要不吃会儿？你要不吃两口？不吃。我其实并不饿。那你到底要不要吃嘛？我不吃。说不吃要在我旁边咽口水，说不吃要一直盯着他看。看看不行啊。你到底要不要吃嘛？也没多少啊。你要不要吃嘛？多不多跟你有什么关系嘛？你现在是不是很期望我捏着你的手给你大猛塞一口？你看啊。看你对爱吃的鹌鹑蛋，给你放出来晾一会儿。我这边太香了。对，加点复合麻油更绝。这要粉，你点的粉啊？米线啊。米线。粉是土豆粉叫粉对吧？是吧？那粉是啥？土豆粉是土豆粉。粉有很多种的，不只是土豆粉。一般的粉是啥做的？粉当然是粉做的。粉是粉做的。人家说你又不吃，分析那么多干嘛？分析不香。吃一口不？尝口米线不？又咽了口口水。哎，我这马上破万了。好吃吗？鹌鹑蛋的味儿。你觉得这家米线好吃吗？你吃一口嘛。你尝一口。这是那个，这是豆芽。不是，是那个。不是，你没放麻油。麻油是藤椒油不？是的。好，你尝一口嘛。这是什么做的粉？什么做的米线？怎么了？有你不吃的吗？我看我能不能吃。它是啥做的？你都吃这了，你还挑？我不知道粉是啥做的呀。你要不要吃？别跟我在这磨叽了。尝一口吧。那你吃，自己拿来吃。眼睛都快掉出来了，你还在那跟我？你吃了口啥刚刚？好吃吗？你有没有觉得他家味道很不错？他家在横店很出名，没有人不知道他家。是吧？是的。但我吃不懂米线，因为你笨。大米做的，米线是大米做的，这吃口呗。真不能吃了。你要吃就吃，你别一边吃你一边说你不能吃了。吃个菜。吃好吃的时候不能说这种扫兴的话，知道吗？你吃你就好好吃，吃完了再后悔，不要边吃边后悔。就是要这样抢着吃才有感觉。对，就是一碗东西两个人分着吃就会显得格外香，要是自己一个人吃的话就会觉得哎还就那样。不是我俩不一起合作，是学班老师觉得我不会亲，他说我不会亲，然后我们俩拍亲的戏拍不好，因为你亲就是像狗啃一样。他说我亲就像狗啃一样，我也不明白。
我们私下切磋。他私下最喜欢亲我的眼睛，每天晚上趁我睡着吸溜我的眼睛。雪宝眼睛比较大。你好像有点帅，就是有一点嘛，他很帅啊。不行，我再也不吃了。不吃啊？绝对不吃了。真的？我今天把我的猕猴桃吃完，不吃那个米线了。对，我去健身了刚才。一共吃了14口。你是怎么进短剧圈的？这个吧，就说来话长了。就2年前，就是我头发那会儿有点长，想剪个头发，到杭州一家理发店，找了个托尼老师，剪了个新发型。托尼老师一边剪一边给我推销，我就办了他家会员卡，然后他就给我送过来一张抽奖券，然后我就刮开了，券上面就写的“恭喜你成为短剧演员”，然后就当上了。你也是抽奖抽来的？我也是。你是怎么抽的？我是路边捡了一个小卡片，我看前面一人吃汉堡，把那个卡片扔了，我捡起来了。然后你也就当上短剧演员了。捡漏，对，我们1分钱没花。有人说咱俩的入圈方式一样。对，我俩入圈方式一样。一样的。对。缘分。只不过都是我没有抽，没有付出。我没有花钱，我只弯了一下腰。是吧？那我还顺便剪了个头发呢，我就当上短剧演员了。一定要办卡才可以吗？没有啊，我没办卡，卡是我捡的。干嘛？没了。还剩几片菜叶子和几个粉了，是吗？吃不吃？不吃我就炫嘴里了。你不觉得他家挺好吃的吗？好想吃，好好吃。豆皮儿。他的米线真的很好吃。说实话，我真的有点想点个外卖吃。你这样子，咋了？你现在饿了？好饿。你忍一忍就过来。喝个牛奶吧。再叫一份，我们肯定就不叫米线了，肯定就点点别的好吃。炒饭。你想吃吗？想吃。我想吃。你想吃啥？炒的那些东西，我就喜欢吃炒年糕和炒河粉双拼。你别吹牛了，你每回那年糕都吃不了。我吃得了。每回你都是要炒年糕，每回那个年糕只吃一块。我吃得了的。你别吹牛。吃饱了，当然吃饱了。我现在嘴麻麻的。想吃西瓜吗？咱们要不点个水果捞？咱们点一个那个清补凉吧。行。清补凉你想吃？就点点里边带水果的那种。行。清补凉。肯定吧。清补凉。你要想吃清补凉的话，我就想吃炒饭了。顺便你再吃2口炒饭。我不吃，吃米线吃饱了。真的。大家点1碗，不然吃太多了。点1碗。点炒饭。我说点清补凉，点1碗，点炒饭。点清补凉啊。那就点清补凉呗，你自己选一个，你选。这家不好吃。我也记得它不太好吃。又咽口水了。看一下这家。这家啊？这家点进去看一下。就这家吧。哎，这个代餐减脂，酸奶不能做温的。都吃清补凉了，你还管它减不减脂？点个好吃的就好了。哪个好吃啊？快点！哎，我好纠结啊！要不芋泥麻薯？麻薯芋泥？芋泥麻薯芋圆的。这个咱们点第1名吧。他那个强烈推荐。芒果。你想不想吃椰奶？不是那西瓜呀？西瓜的还是什么的？还是芒果？芒果的吧。你有没有吃过豆花，小狼？豆花我吃过啊。你吃过豆花？我为什么没吃过？我们不是经常去成都、重庆吗？但是我从来没吃过豆花。
你去了重庆那么多次，一次豆花都没有吃过？我那个什么，你为啥有女朋友？因为他是个正常人。你现在馋了？你还是忍不住在看炒饭。炒饭，你不是说你不吃了吗？可不可以吃炒饭啊？你刚刚不是发过吃的吗？你当着1万多人的面，将近2万人的面发誓的。啊，我现在很后悔刚才说的话。你别咽口水，你放开我！你别每次把我弄成那样。你不是说你有你的猕猴桃吗？你前面不是在那大放厥词？你有你的猕猴桃，你怕什么？天哪，我天哪，这也太香了吧！哎呀，一个炒饭有什么香的？哎，你这话我就不爱听了，我让你看看它怎么香。我可没激你啊！你要自己点你就自己点，别说是我激你的，你别在这给我找借口。他明明自己心里面想点，他还在那找借口。哎，那我就非要让你看看它有多香，然后点一个。我可没让你点。玩心眼子，雪宝北北是直男吗？你这话问的我有点难以回答。如果他不是直男的话，他怎么会喜欢上我？他但凡弯一点点，他也不会跟我处对象了，对不对？哎，你想不想吃老干妈的？加老干妈不？我不吃，你加啥我都不吃。女主有什么好看的短裙？短裙这2天没带。你为什么问她短裙？女孩子穿短裙不好看的。他说的意思就是让送过来的外卖小哥看一看卫生情况好不好，好的话就可以一直点。但是我们经常出差。哦，我天哪，你太聪明了。我们经常出差，并不让他给打探一下消息是吧？太聪明了吧！这回我去打探一下。你现在，你把咱们常点的外卖你都去跑一遍。你现在打车去打探，你先从这家荣耀米线茶起。不，你先去那个当一下外卖员，才能去打探。我先去卧底。对，你不当外卖员肯定打探不到的。啊！你俩谈了？哎呀妈呀，让你给发现了？没有，没有啊，我们2个只是一起出来吃饭的朋友而已。没有，我俩真的没谈啊，真的，我们俩再说一遍。我们俩真的没谈。我们只是今天收工早，大家是同事嘛，朋友，好朋友，就是一起来出来吃个外卖。对，我们俩现在还在刚认识的状态。暧昧没有暧昧，暧昧到不了，就只是朋友而已，就很干干净净。请大家关注我们的作品。干干净净的。饭搭子。把娱乐圈那套用在大家身上了。刚认识2年半，对，刚认识2年半。刚认识就搂搂抱抱。没有，我们这边礼仪就是这样，就是吃饭、饭前饭后都要抱一抱。对。友谊。我们见面的时候还要贴贴脸。对。哎呀，雪宝啊！哎呀，好久不见！哎呀，就是这样。我们俩一般都是这样。刚认识能亲一个吗？我们那边暂时还没有到这种习俗。这亲一个过了。你觉得我长得让你不舒服了，你可以不看我，你不用就是一直在刷屏，我已经看你刷了好多遍了。他说啥呀？他说他这女的怎么看怎么不舒服，然后刚刚我们说没谈，他说幸好没谈，不然这女的怎么看怎么不舒服。天哪，我跟你们再说一遍啊，雪宝是我见过的女生里边就是底子最好的女生了，真的不开玩笑啊，就是我再没见过底子有这么好的女生了。她化妆都是在画蛇添足，你们能明白吗？就是她不化妆才好看呢，她化妆都是为了迎合市场，为了暂避锋芒，怕那个太怕当出头鸟。对，怕锋芒毕露。对，锋芒毕露。开什么玩笑？好好夸，爱听多说。真的没开玩笑。
我搭档会生气，他不是我搭档啊，我们刚刚不是说了吗？我们只是我们俩合同关系、啊一起吃饭的朋友而已，我们就是只是简简单单朋友而已。来，咱俩拍一个照片，你过来，就这样。非主流。不对，这样拼成一张脸。不对，你捂那边。你是傻子吗？你捂这边啊，我捂这边，咱俩不就，不是这样，不是最近可火那个，那个眼睛是怎么着？你别这么好笑好吗？真的最近哪有人拍照这样拍啊？这很火啊。没有啊，就是10几年前的非主流，他们拍照喜欢这么拍。是吗？哦，就露半边脸。那我最近怎么才收到消息？还要挡个眼睛。那我怎么最近才收到消息？可能网速有点慢吧。你是不是看的10几年前的照片？他们每个人是不是一个斜刘海挡半只眼睛，另外半只眼睛还要这么挡住？我没看到具体的照片，我就是听别人有人说特别火。哦，原来不火呀？那是他们告诉你晚了。是一个30多岁的人告诉我。他说他当年就是那种拍照的，对吗？对，他说他可火了最近，他说最近可火了。哦，非主流杀马特，我告诉你，我还是杀马特的内部成员呢。我们有一个 QQ 小群，就我们几个人。你是杀马特？我小时候最讨厌杀马特了。啊，你最讨厌我们？哦，我觉得你们好像坏人。小时候我们老大头发都是那样的，但我那会儿头发，飞机头。我那会儿头发都是就是一寸头，我妈不让我留。但我们老大那个头发非常厉害，有3个角在这儿。我们2个是谁追的谁？你回答一下这个问题。再跟大家重申一遍，我们只是普通朋友。我们没有任何的那个不正规的关系啊。我们2个合同关系，我们2个在一起坐在这里，都是有合同约束着我们，不然我们怎么可能坐在这儿？我怎么可能夸他？这都是合同上有写的内容的，就是哪个粉丝要问哪个问题的话，他必须就得夸我。就是维护一下搭档的形象嘛，毕竟要一起合作的。这合同上有明确规定的。而且我们这个合同长期有效。就是毁约的话，咱们怎么着来着？毁约的话就是那个10倍罚款嘛。罚款？违约金嘛。咱俩挣钱吗？不挣啊。对啊，那罚白搭不用罚。不信呐，不信，把合同拿出来给他们瞅瞅。你去哪吧，我这会儿脚有点累。合同好像不在这儿。我们的清补凉来了，快来了！我们吃完清补凉再下播吧。我要炒饭了。啊？你真的点炒饭了？你不是不信吗？那我可没说我不信。你别不信，你一会儿尝一尝就知道了。你们确定关系正经吗？确定。正经的。又可以吃好吃的啦！这是免费的。啊？这啥呀？烧仙草。哪有？太大的我都以为没认出来它是啥。你吃吧。你又不吃啊？看着我吃啊！还有什么意思？这都不满啊！你把那个烧仙草放进去了。哦，烧仙草能放进去吗？肯定，怎么会不能放进去呢？我感觉他做的好粗糙啊！我也觉得他做的有点粗糙。他随便放了几个水果，对放了点椰奶的样子。哦，天哪！这还是他们店里面的第1名哎。对啊。我尝尝，反正好吃不？这是啥呀？上面这东西？这是芒果吗？果冻啊？
这是芒果啊，这也不是芒果，那个是芒果。啊，是芒果，第二口是芒果，但是芒果也太少了吧，感觉有点骗人啊，这家店。这芒果还是那种很生的，避坑，这家店要避坑。对，就放点果冻。不好吃。布丁哦，那布丁啊。我们两个今天晚上太放纵了。都怪你，我本来打算跑个步回来就睡觉了，结果非要吃，哎呦，完蛋了。那没办法，都已经吃肚子里了，你先吃吧，先不说扫兴的话了啊，张嘴。但是你就点了个炒饭，多少有点过分了。那谁让你不信啊？因为我看你信不信。单皮都没削，你听到声了吗？芒果皮。你不是最喜欢吃皮了吗？但我的皮我会洗呀，他会洗吗？好吃吗？我跟你说，雪宝是我见过最不挑食的人。真的，雪宝任何就有时候那个剧组的饭难吃到一定的境界，雪宝都觉得挺好吃的。我就觉得还可以啊。飞了一个东西，哎呀，对他真的就是什么东西他都喜欢吃，他都觉得挺好吃的。他是不挑食的人，你们可能不知道雪宝。困得头有点晕啊，超凡的蓝呀！我好困啊！我给你按摩。停！快停下来！太阳穴啊！那天不是太阳穴。这不是太阳穴吗？太阳穴在哪儿呢？太阳穴在这里。好了，你不盯下了，然后这样。啊你！我额头上的粉体要给我刮没了。我跟你说，这样治头痛的。我那个什么，我小时候头痛，我爸都是什么给我刮的。我不头痛，我有点困，我是说。哦，你不头痛啊？我什么时候说我头痛了？你给我一上来给我一顿刮。我还以为你头痛呢。哦，刮得我天灵盖，刮得我脑门疼，我脑门现在好痛啊！你刮我脑门干啥？你有病吧你？你不是说你要头疼吗？你现在给我脑门刮红了。你说你头疼？你那很舒服的，你不觉得舒服吗？不觉得？我说我困，我什么时候说我头痛了？你给我脑门都刮红了。那你刮我的，就这样。我不刮。刮嘛。别想占我便宜。刮一下吧，你刮一下。我不会刮。你会，就这样。你看，看到吗？看到了。刮一下。好，舒服一下。自己脑门都红了。你有病吧你？要是刮人脑门。发型已经没有发型了。再播一会儿吧。能播到几点？就等到那个炒饭吃完就可以睡了，小宝宝。那你放开我。睡了，你先睡。干什么？哎，干什么？我们两个的第一部剧是什么？我好困啊！你看我双眼都无神了。哎，干什么呀你？提神。
你干什么？你掐我脖儿干啥？你掐我脖儿干啥？下火。我没有火，我只是困了。那你怎么能不困啊？那我不能说我困了，你就一上来给我刮脑门掐脖子。这都是有益健康的。真正有益健康的就是困了就赶紧睡，不要熬夜。它不是快到了吗？对呀，所以说你就非得走。哦，不走了。对呀，那刚才我都那么困，那么累了，我都没有直接睡觉。刚刚的话才8点多。我都给你用3种方法在提神了。刚刚的话才8点多。你看我那会儿刚健完身，跑一个步，还开了个会。头真的好晕啊！头真的好晕啊，我好困啊！我可以洗洗睡觉吗？好的。开始。真的好好吃啊！你吃吧，我上多楼洗睡觉。好吗？好吧。根本受不了了。再来一下。下一别忘。可饱了。太困了。对我煮。我们今晚真的太放纵了。你看看，每次不吃难受，吃了就后悔。